大家好，我是新车王小沈。这个旁边呢是一辆塞拉图，它在等红绿灯的时候呢，我们这个方向盘呢有一些这个非常小的，均匀的抖动。另外还有一点，在走颠簸路况的时候呢，悬挂系统有一些这个松散，而且有一些异响。现在呢，我们来检查一下具体是哪里的问题。首先呢，来摇晃一下这个轮胎。摇晃轮胎的同时呢，发现这个下摆臂的这个胶套呢有些活动。现在我们来看一下。现在我们可以看到下摆臂的这个胶套呢，两端的胶呢都已经断掉了，所以在走颠簸路况的时候，很可能会发出一些声音。待会儿我们把它拆下来。我们在整个检查这个悬挂系统的时候呢，我们发现这个发动机的机脚垫呢，现在已经被压塌。发动机的机脚垫下边呢原本是有一定空隙的。当我们发动机出现震动的时候呢，它可以起到一个缓冲的作用。现在我们来看一下，上边可以塞进一个指头，下边呢已经紧贴了我们这个机脚垫的外壳，所以说也会产生一些震动呢，传到我们驾驶室。待会儿我们也把它给卸下来。正常情况下，我们把这个4个机脚垫的其中一个拆下来以后呢，向下滑落的这个距离呢，应该超过1公分左右。现在这个距离呢，也就是3-4个毫米吧。这个也证明了什么呢？机脚垫的缓冲性能有所下降。现在我们把这个机脚垫呢已经给拆下来了，这里的缝隙呢可以直接穿进一个螺丝，看见了没有？然后这里呢缝隙就比较小了，所以说它这个中间缓冲的空间是有的。这个上面的空间大了，下面的空间就小了，所以当发动机下压上去的时候呢，缓冲的效果就会降低。当我们挂上倒档或者是前进档的时候，发动机呢在机舱呢有一个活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机脚垫中间的一些橡胶呢都已经被裂开了。我们坐在车里面，发动机的震动会均匀的传到我们驾驶室，大多数呢跟我们这个发动机的机脚垫有着直接的关系，主要因为是发动机机脚垫的缓冲性能下降引起的这个问题。现在我们把这个新的发动机机脚垫安装在车上，我们把它放在一个水平的位置，我们再来看一下中间的间隙，至少有1公分左右。好，现在我们把这个发动机的前胶垫呢也给卸下来，发动机的前机脚垫给它取出来。前机脚垫其实已经被强行的压迫到底了。我们再来用这个撬棍呢，轻轻的撬一下，中间的这个胶皮呢都已经断裂。我们把这个新旧的机脚垫呢做一个对比，我们来看一下上边的缝隙和下边的缝隙。这个缝隙呢是明显的比较大，这个缝隙呢是明显的比较小。车辆呢在等红绿灯的时候，我们的发动机的震动呢均匀的传到我们驾驶室。主要原因呢是来自于我们这发动机的机脚垫，另外还有一个非常小的原因，就是我们的节气门过脏以后，导致发动机怠速偏低，震动也会传到我们驾驶室。但是最根本的原因呢，还是取决于我们发动机的机脚垫。这一期呢我们就讲到这里，下一期呢我们还要着重的讲一下我们走颠簸路况的时候哪里容易出现异响，我们看看这个异响来自于哪里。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请记得点赞加关注，咱们下期再见。